吃了吗？哎呀，真好呀！ 椰子呀，这可是好东西。哇，来两串上去。才买了块牛，那是牛吧？行吧。用椰子滋牛肉，直接椰子牛肉。不是椰子鸡吗，师傅？这驴不动了吧？哎，刘德芳，直接坐外面。哎呀，真好呀！ 哎，挺好吃的，那个牛肉。牛肉先穿一下水，来点葱姜。飞个台子不能少。行行行，来点鹿茸，放上玛卡，再来几根萝卜根儿，桂圆肉干，红枣干，枸杞。 泡一泡，煮好，捞出洗净备用。玛卡切片，放入牛肉，放入人参，放入鹿茸，放入玛卡，放入桂圆干，放入红枣，放入枸杞，放入少许咸盐，最后放入椰汁。 来，不带高个，而且是大补啊！<笑>我的多好呀！你有我媳妇儿，你好干干呢！哎呀，徒弟们，这个，想得美，真美呀！干杯！哟，吃啥呢？真过的吧？从来没有点过的，让你说一说。吃啥呢？萝卜根儿，萝卜根儿。 又到了种花花草草的时候了，咱们今天把院里石头石头。哎呦，哎，你看，才火里头的田螺，开了，田螺，猴子留下，猴子把你干活啊。哎，田螺里边来点咸盐，少来点食用油，泡上3个小时，咱们先把处理好的田螺焯一下水。 放入葱、姜片，搞点飞哥的飞机，放入菜籽油，放入葱姜蒜，放入麻辣三件套，火锅底料，豆瓣酱，辣妹子酱，那你知道吧？大料花椒、麻椒、干辣椒、桂皮、山药、小茴香，搞一套。来，田螺搞一套，来82年的黄酒搞一套。 行了，给我来喝的。倒入忘情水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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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味精、鸡尾、胡椒、味十三香、白糖，搞你。蚝油生抽、老抽，搞你。大火煮上5分钟，再焖上20分钟。田螺没有按这么下来。多放点辣点，让飞哥。 这个独特的味道，炒菜！哎呀！哇！开饭！其实不是包的，包子啊，山上买的。俺不能腻歪两下。来，飞哥，麻味儿。怎么样？
你在这拉着呢，确实没吃饭呢。哎呦，怎么这样呢？呦，这个肉非常紧实啊，这是很可口。喂，哟，这啥好吃呢？还有啊，哟，真辣呀！这是好什么？你该吃啊。老雷，我来了。好吃。蹭蹭天天过来蹭饭，别让他过来干个活呗。好主意，蹭蹭吃饭，速度。先干活。一二三，小飞，一二，哎，一二，哎呀，吃过了，该吃饭呀。那行，吃啥的呢？简简单单的就行。兄弟们，够简单不？今天咱们做海陆空。哎，放上大葱，放上姜片，两根，放我飞哥的飞天，起锅上油，放上葱姜蒜，花椒大料干辣椒，桂皮香叶小茴香，黄豆酱，搞你，放入海陆空，来瓶啤酒，还有咖喱头，老抽咖喱头，生抽咖喱，加入生嫩的源泉。味精、鸡粉、白糖、胡椒粉、十三香，咖喱头，最后再来一滴就咸盐，小火慢炖45分钟。Later， 开干。好嘞，蛤蟆好了，玩过死了。好了好了，洗手。哎呀，完美！开饭。哎呀，开饭。哟，等一下。来，飞哥，大猪蹄儿，怎么样？太好吃了！我吃这个，海陆空拌面。没有了，拌面。嗯，又好吃。宝雷，看你自饭一年了，我今晚把你自己拿手好菜，肯定好吃。加水。等会你再直接捂着去，别过来飞了。首先把猪舌头清洗一下，猪舌汆水，大葱、姜片。起锅烧油，放入葱姜蒜、黄豆酱、猪红酱、海鲜酱、叉烧酱、港里头、花椒大料、干辣椒、桂皮香叶、小茴香、山奈白芝、陈皮、港里头，所有小料炒香之后，来一罐啤酒，猪舌、港里，加入葱水、蚝油、生抽、味精、鸡粉、白糖、胡椒粉、港里、老抽，来一丢丢咸盐。我烧开，小火慢炖两个小时，又是这个独特的味道，走，出发，开饭。
哎呦，啊！好看。哇！老雷，哟，今晚没人啥可吃的呢？猪舌头，吃呀！真香啊，姜香的。别让我的。嗯，嘴巴好吃吗？嗯嗯嗯，一会儿好好说的啊。嗯。